你知道辣椒是农药残留排行榜第1名的蔬菜吗？你需要完美的转蔬果净化器，只需要接一盆水，放入净化器以及蔬菜，通过旋转水流的技术，就可以快速去除食材表面的农药残留。内部的钛合金电解片还会自动产生除菌气泡，有效分解有害物质，这样就可以安心主食。安心不只是说说而已哦，通过认证以及除菌数据，可以有效去除蔬果农药残留，以及除菌率高达99.99%。像平常最常生食的辣椒啊、青葱啊，更应该要放入转蔬果净化器好好清洁，让它自动旋转、自动清洁，省时又省力。除此之外，还能清洁肉类以及海鲜，吃得更安心。还能使用专属底座进行无线充电，充一次电就可以使用超过10次，续航力超强。这就是蔬果专用的滚筒洗衣机，深层清洁就靠它。